用三维光学量测技术来发展应用机械手臂终端6自由度位置侦测与姿态的演算法，且能够达到微米级精度的表现。此系统的优势在于能够克服现今常用2维侦测系统无法获取高度资讯的问题，对于手臂末端效应器能够有更详细的定位资讯。那这个技术的话，可以做到线上侦测，达到6个自由度、灰基数是高速的这种精密的一个侦测。同时，这个技术的话，可以广泛应用到精密机械领域里面来，不管工具机、半导体，或是我们所谓的航太业，都可以广泛的获得使用。在这个技术的领域上面，算是一个突破。精密加工有赖于精准的定位系统，精密的定位系统也有赖于精准的参考点。本研究利用维根效应开发出一个非常精准的参考点的系统，就是说当磁场改变的时候呢，它有一个脉冲，透过我们的深入的研究呢，可以达到 plus minus 2个 micrometer 的重复精度，可以大幅提升我们台湾的加工品质。本研究主要是要将微根感测器跨入到精密量测领域，那将微根感测器创新应用在工具机的原点讯号上。困难点在于说要去突破微根感测器它原先在转速计以及发电上的应用，开发一个全新应用领域，应用在工具机上面。抛光研磨是加工类一个非常重要的制程。那么发现说，在目前现阶段抛光研磨的过程中，前段是自动化的，但是后来的检测以及回抛、回磨、修补等等，仍然依赖老师傅。所以我们希望能够开发一个全自动的抛光研磨、回抛、回磨的系统，让整个系统更具自动化。这项研究主要是以机械手臂、视觉系统以及 AI 技术作为结合，使我们的系统犹如人一样，具有手、眼和脑，并借由手、眼、脑之间的彼此协作，来完成抛光研磨的任务。